各位朋友，大家好！大家是否希望将自己的产品信息在全球最大的搜寻器 Google 首页自然排位展示出来？在这个视频，我们教大家怎么可以做。我们先去了解一下互联网每一分钟的海量数据变化。YouTube 上传72个小时视频 ，Google 查询有200多万，域名增加70个。网站增加570个，邮件服务器发出2亿封邮件。在这个海量数据的变化里面，我们怎么可以利用到 Google 和 YouTube 为我们的产品作出一个全球首页的展示？我们试一个关键词给大家 ：Rotary Hip Press， 它是热升华转移印花机的一个专用名称。这个关键词在 Google 里面带出来的页面是210万。Google Press Rotary Hip Press 全球排位第一，是香港我们的其中一个关联产品。我们的优势在于 Google 冠名排位，在 Search Relation 是一个简易搜寻里面加了我们的品牌上。这两个关联的连接带来30000多个外联。而这30000多个外联令到我们在 Google 的排位权力增加，从而令到我们在全球排名第一。我们回到 Video 的页面，情况都是一样，10个连接里面我们占了8个。我们再回到第二页，情况都没有改变。第三页都是没有改变。第四页都是没有改变。第五页我们都是没有改变。一般搜寻者他都是搜3至5页。我们去到第五页，我们的霸占率都是90%以上。在这样的情况之下，确确实实我们是已经击退了我们的竞争对手。在这个海量数据里面，我们都是独占鳌头，遥遥领先。因为我们在一个海量数据里面，如果我们不可以透过关键词可以找到你，而要打你直接的公司名，确确实实在这个消费市场里面有多少人认识你呢？我们重点一定要在个行业关键词里面带到的自然排位才是有价值的。 Video Marketing 它的优势是在于它可以很透彻让我们的产品360度在人客的面前展示功能、效果、操作。所以我们用 Video Marketing 作为我们的设备的推广，令到我们现在在全球的排位第一。我们要做到这一点，确确实实我们都是用心经营。在起步的时候，我们透过 EDM， 透过 Social Media Network 去分享我们的视频，将我们的视频信息在海外广泛流传。在这里我为大家分享一个平台 Podus Channel， 它是唯一一个可以走进中国市场的平台。我们保证我们承诺，在大家的视频或者广告播放之前，我们绝不加插广告干扰，让你的广告或者视频可以直接给观众可以收看。同时我们的平台已经有手机版的版本，是无需要下载任何 Apps 就可以直接观看。这个是我们的优势。同时在接下来的5月20号我们在香港工业总会举办唯一一场的研讨会，中小企如何面向全球市场，由零成本做全球视频推广，重新出发。日期是5月20号，时间是下午3点至5点。如果大家对这个研讨会有兴趣，请大家点击这个连接下载申请表格，报名参加。座位有限，报名从速。多谢大家。